大家好，我是玉馨。大家好，我是碧杰。欢迎收看本周消息。碧杰，礼拜五晚上你要做什么？礼拜五晚上啊，我家有一个家教会耶。哇，家教会，那我家也可以开放成为一个家教会吗？当然可以啊。各位弟兄姐妹，如果你的家可以开放成为家教会，欢迎跟江婷宜姐妹联络哦。让赞美的声音充满这个城市，让家教会遍地开花。青年牧区乔金谷 Running Man 变装派对，今年夏天最酷爽的派对，快揪你的好朋友一起来参加。时间在9月28日周六下午2点，地点在鸿运文创中心。国小5年级以上就可以报名参加，每10人为一队，报名费每人200元。请队长收齐费用后，与主日聚会后在报名处报名即可。有任何问题可以找高和昌弟兄。财务部消息。因线上系统更新，所以教会网页现在线上刷卡的功能暂停使用哦。如果弟兄姐妹想要使用信用卡奉献的话，有下列几个方法。第一个，你可以填写信用卡授权书放入奉献信封袋里，再把它投入奉献袋中。第二个，如果你是线上收看的弟兄姐妹，也可以利用 Facebook 私讯的功能私讯小编我要奉献，就可以启动手动刷卡功能哦。有任何问题可查财务部吴品芳传道或高心如传道。近来收到多笔 ATM 转账之奉献，但因为没有标记您的姓名，所以希望奉献的弟兄姐妹会后可以主动提供您的姓名及账号末五码，供财务部登录至您的个人奉献记录。有任何问题可查吴品芳传道。征求交通指挥同工，男女不拘，欢迎弟兄姐妹您的服事。您的参与是上帝荣耀的彰显，欢迎大家一起加入交管的行列。详情请洽潘宪堂传道。请弟兄姐妹遵守停车礼仪，不要将您的爱车停在工厂店家门口，也不要停在隔壁的巷弄内。如鸿运停车场已满，请多利用新乐路路边停车。FM89.1 南都电台天桥之音广播节目，9月10号晚间10点到11点播出真情相遇单元。本周专访赵颖姐妹，题目是享受爱，传递生命，成为神的好管家。以上是本周的教会消息，谢谢大家收看。